你的道歉我勉强接受吧。那，你给我的赔偿呢？那不知道骆总裁富甲一方，还需要什么样的赔偿？我想要你。我？不舒服啊！我不要啊！阿姨，怎么样，舒服吧？每逢我不开心，我就会让他们拼命的帮我按摩。哎呀，你都不疼了吗？疼啊，但就是很享受疼完之后啊那种重生的感觉。树是那样顶天立地，听见你们的哭泣，变成保护的形状，尽量想把伞。哎，总裁，话说你这么帅又这么有钱，干嘛还单身啊？关你什么事儿？难道你不是没有女朋友，而是没有固定的？我每天都那么忙，我哪有时间谈恋爱啊？不是吧？连约会时间都没有？我一年365天都献给了蓝宇 ，OK？好吧。走，我们约会去。有幸与你坠入爱河，留下印记，蔓延心深的诉说着我爱。我是说，我教你怎么约会，毕竟你也在教我怎么当总裁嘛。走吧。你好，需要点什么？麻烦来份蔬菜沙拉，2杯茉莉花茶，去糖。好的。你怎么知道我平时吃什么？说你死直男吧，感觉不全是哦。田少爷，锦衣，明星回来了吗？小姐回来有一段时间了。麻烦让她下来一下，说我有事找她。小姐吩咐过，入夜后不能打扰她。我有急事。有急事啊？好吧。咦，你怎么来了？还有急事找我？